部。好，请继续提问。所以中方支持东盟秉持不干涉内政和协商一致原则，以东盟方式从中斡旋调停，寻求共识。中方也愿意在尊重缅甸主权和人民意愿基础上，同各方接触沟通，为缓和紧张局势发挥我们的建设性作用。2017, President Xi Jinping made an important speech on economic global. 中国同缅甸各党各派，包括民盟，都有着长期友好的交往。而对华友好呢，也始终是缅甸各界的共识。不管缅甸局势怎么变化，中国推动中缅关系的决心不会动摇，中国促进中缅友好合作的方向也不会改变。